은혜 받으실 말씀은 본문 야고보서 3장 17절 말씀입니다. 오직 이로부터 난 지혜는 첫째 성결하고 다음에 합평하고 간용하고 양순하며 긍휼과 선한 열매가 가득하고 편백과 거짓이 없나니. 아멘. 금빛 성가대의 찬양과 연주 후에 당회장님 영상 설교 이로부터 난 지혜 여섯 번째 말씀을 듣겠습니다. 亲爱的各位圣徒，旧约圣经但以理书第五章里记载着非常奇怪的事件。巴比伦帝国波萨沙王设摆筵席时做出了轻慢神的举动。从耶路撒冷掠夺来的金银器皿在那里 饮酒赞美自己的偶像，这时忽有人指头显在他们眼前，在王宫墙上写字。看到这个奇异事件，王感到非常吃惊，非常害怕。虽然说谁能解释就大大赏赐，但是没有一个人能解释，也无法解释。这时人们想起的就是得到神智慧的但以理。但以理被叫来，看到那字后说：米尼米尼迪格勒乌法尔辛，也讲解了其中的意义，就是说伯萨撒王在神面前甚是狂傲，轻慢了神，所以这个国家要归给马代人和波斯人。这是多么可怕的事情呢？大家也应该好好领悟对此的属灵的含义。他们对神不了解，他们是外邦人，不知道从神殿里拿来的这样的器物是不能随便使用的。尽管如此，神绝不允许用在耶路撒冷圣殿掠夺了的金银器皿饮酒的行为。可以看到他们的所作所为要走向死亡，所以在圣经旧约和新约都严禁对神的圣物随意对待。即使没有看好火，即使是蒙神爱的摩西和亚伦的子孙们也没有得到神的饶恕。那么只是旧约这样，来到新约就不这样了吗？旧约和新约都是一样，所以神的圣物不能随意的去碰。另外，神的财政的钱也绝不能随意的乱花，因为我知道这些，所以一次也没有使用过神的圣物，也从来没有碰过神的财政。我是堂会长，我可以随意使用神的财政。即便如此，也为了不与神造成一点点罪强，也为了不被神厌弃，从开拓到至今，我从来没有碰过神的财政。我从来没有碰过。另外，对于神的圣物也是一样，无论小还是大，就算不是很贵的，我都没有碰过。为什么？因为我知道是神的旨意。即便是不认识神的外邦人，拿着神的金银器皿饮酒也是不能饶恕的。另外，在神的圣殿中也不允许在院子里买卖献祭的物。我们的主也恼怒了。我常在台上说明这些，大家也都是知道的，但仍然有人随意使用神的圣物，随意使用神的财政，或借用然后再重新补上。十分之一是属于神的，但有人却偷盗。希望今天通过再次铭记，在神面前是绝对不能容忍这些的，以免遭受灾殃。不要遭受灾殃，
不要想我没有什么做错的，为什么要碰上这样的事情呢？如果大家准确地知道这些，那么对于神的圣物，即使再小的，也绝不会随意使用。那时，波沙三王在神面前极为狂傲，用神的圣物饮酒，因狂傲轻慢了神，因此神把国归给了马代人和波斯人。他轻慢了神，随意对待一个神的圣物是不可以的，也不能随意使用，那是属于神的，可他却轻慢了神。王因满足代理的讲解的好，于是大大赏赐他，把荣耀的紫袍和金链给代理，甚至使他在国中位列第三。但此时却发生了奇怪的事情，如果大家是伯萨撒王，接下来会怎么做呢？如果真相信充满智慧的代理所说的话，不是说要给他赏赐，而是应该解决自己的问题才可以。因为骄傲，神说他要灭亡，所以他首先要彻底的悔改。但伯萨撒王对代理的解释非常满意，大大赏赐后，接下来就觉得这事情似乎与自己无关。他并没有要在神面前悔改，而是依然享受并设摆盛筵。他真的相信代理所讲的话，所以大大赏赐给代理，但认为他的解释正确的。那么接下来该怎么做呢？应该跪地悔改，把金银器皿洗干净放上去，然后和臣仆一起，所有人都要去悔改。但他依然饮酒享乐，这是多么狂傲，藐视神呢？但以理书五章三十节说，当夜加勒底王波沙撒被杀，当晚按照神所说的那样被敌军侵略，惨遭杀害。神用奇异的事情预先警告他，但以理用惊人的智慧也解释给了他，但这些都有什么用呢？因为没把智慧应用在自己身上，所以伯沙撒王没有享受到任何的益处。约拿书也有这样的记载，神吩咐约拿让他去尼尼微城呼喊，宣告说等四十天尼尼微城就必倾覆。神说要倾覆，让他去呼喊，但约拿没有顺从神的话语，他并不是因为恶才不顺从，是因为自己的国家而没有顺从神的话语。因为以色列折磨自己的国家，所以当听到尼尼微城要倾覆，他觉得是反而是好事，特别高兴。因为谁要倾覆折磨比折磨自己国家的更强的国家，如果他说要喊这灭亡，那国家呢就悔改，所以他要逃跑，不去宣告属肉上看是善的。但是属灵角度来看，现在他是不顺从的话，不顺从神的话语在逃跑，所以得不到神的饶恕。因此神恼怒，使海中起大风，最终约拿诚实的对水手去说，船夫们说我们为什么出了这种事情，大风起，海水动摇，好像要翻船。于是将船上的货物全部抛到海里，为要船倾斜，但还是没有平静。船主说，我们之中谁在神面前犯罪呢？于是约拿正直回答，约拿说，是因为我没有顺从神的话语，在逃往他施。现在约拿是毫不隐瞒的在对他们正直的去讲，他也明白自己会变得怎么样。那么应该怎样神的恼怒才会平下来，他也是知道的。约拿说，是我不顺从在逃走的，所以把我抛到海中吧。那么抛到海中的话，他只能会成为鱼的食鱼食。
但是这些船民们也是善良的人，他们把约拿抛到海里就可以了，但是没有抛到海里，而是一心想要去救他，尽力把船拢岸。但越是这样，风越大，最后呢，只好是投降，把约拿抛入大海。于是神安排一条大鱼吞了约拿，约拿就在鱼腹中进食悔改三日三夜。这是自动进食，大鱼腹中没有吃的，所以呢就是进食，就像是地狱一样，因为深水中的大鱼是臭气熏天，而且呢也是非常的热，就像是像地狱一样的地方，就在那里悔改了三天。他向神悔改不顺从的罪，他彻底痛悔认罪，并献上了感谢祷告。于是神主管大鱼，让他吐出来，让鱼到离尼尼微很近的地方，去三年的路程的地方把约拿吐出来。于是他到尼尼微城呼喊，向他们宣告有四十天尼尼微城就必倾覆，要灭亡。百姓们都听从了，百姓听了之后就悔改，他们痛悔认罪，按照我们的说法就是痛悔认罪悔改。这消息传到了王的耳中，王听到这个消息后就立即脱去朝服，披上麻布。当时在旧约，痛悔认罪就是披上麻布，坐在灰中切切祷告神。说神呢，请饶恕我们，求神让我们个人回头离开所行恶道，丢弃手中的强暴，求神饶恕所有罪行。就这样，王切切祷告神。王下令，所有大臣都要进食，还让牲畜进食，让所有牲畜都进食。牲畜会进食吗？主人不喂食就可以。所以说他们是彻底的痛悔认罪了。王身为外邦人，即使是不认识的王，神人说四十天后你们尼尼微城就会倾覆。神说这是大城，圣经里当时这座城里有十二万人居住，所以说是大城，当时几千年前就可以说是大城了。王听到这个消息后立即脱去朝服，坐在灰中，并向大臣和全体百姓宣布禁食，还让所有牲畜禁食，就这样痛悔认罪。那么神看到这一切会怎么样呢？他们所做的非常值得连续，他是外邦人不懂律法，但因神人这样宣告，王就顺从，让大臣所有百姓就连让牲畜都禁食，求神让他们离开恶道。他们因献上了所有人都离开恶道的祷告禁食，因此他们的祷告打动了天上的宝座，神看的就是悔改，已确认了他们离开了恶道，丢弃手中的强暴。因此神饶恕了他们，就像王和百姓都悔改一样。我们也应该离开恶道，丢弃手中的强暴，这才是悔改。这样的话，没有人得不到饶恕，都会得到饶恕的。但是因为没有那么悔改，患者也是一样，事业失败的人也是一样。这伯沙撒王
没有享受到任何的益处。虽然听到智慧后很高兴，但最终自己走上了愚蠢人的道路。但约拿呼喊时，王和尼尼微城百姓都痛悔认罪，因顺从约拿的话痛悔认罪，所以得到了饶恕。现如今也有很多这样的人，有的人喜欢听智慧的故事，读很多书，也喜欢与智慧的人走得更近。在信仰当中，如果有人对他说一些神的智慧或灵界，无论如何都想去多听一听。我之前去迪拜的时候也有这样的事情，只要我到的消息传开，人们呢就会来找我，很多人都来找我，不断的来找酒店来找我，也邀请我们吃晚餐。主要来的都是属高层人士，还有媒体，还有政界，也有王的亲信。当他们说他们的问题的时候，我就对他们的问题加以说明，说这样这样就可以得到应允的。那么他们大部分呢都是去美国留学，也知道圣经上的知识。我对他们说明说，只要拿出信心接受祷告就能够得医治的。那么他们就会说，乃曼元帅带上了很多的物品，显出了信心，顺从，拿出了信心，所以他们的大麻风得到了医治。他们自己这样说，他们也都了解圣经。我问他们信吗？他们说信，但是本人接受祷告时却不那么做，只是光接受祷告，没有一次重感礼物。那么为什么还要讲乃曼元帅的故事呢？他们说乃曼元帅精心的准备礼物，以这样的忠心接受祷告并顺从，结果得到了医治。他们自己这样说，但是本人却不这样做。所以说只要拿出信心，神就会做工的。但他们没有表现出这样的信心，非常遗憾。但我对他们讲神的话语时，他们都还是愿意听。听是想认真的听，想要去听，想要去知道，但是并不去做。他们不想离开他们信奉的宗教。他们因渴慕属灵的人听到真理就很高兴，但是真正应该应用在自己身上得到变化，却为什么那么缓慢呢？大家不也是这样吗？经常受试探的人，经常陷入试探的人，碰到各种各样问题的人，我们经常听无数的真理的话语，但是本人却不这样做。应该要按照神的话语去做，但不去做。比如说教会有什么活动，那么就会领财政，不管哪个部分呢，就不管哪个部门呢去领财政。如果海外宣教部就会去向以色列宣教，那么就会去领财政，领到财政呢就会使用在支出，会尽量节约使用。那么因为这是父神的钱，要尽量节约使用，而且还要用在该用的地方，要用于神的国和义，为了神的国。节约用完之后要精确精算，然后要返还给教会，返还给财政部。如果下次还要出差，不返还的时候就留着，下次出差时再加上这笔财政一起使用。教士神的财政即使是10000块、1000块，我也绝对没有私用。如果是任意使用，那就是偷盗属于神的。不管大小，我们在教会里要懂得这种法。比如说买空调，以后进入迦南商店要买很多的东西的时候，肯定会使用教会财政。比如说买了，那么买的时候呢会砍一些价钱，当然呢要砍价的，当然要买的便宜一些，为了不浪费神的财政，尽量要买一些好的便宜的，而且呢还要不上当。像以前呢在旧圣殿的时候，我们买这个10台空调会花很多钱，还有广播室也这样，他们都会领到钱，买到之后就会精算金额，那么空调公司在核实之后就把余额还给买空调的人，说还给他，说这个你用吧。那么收到钱的人会应该怎么去处理呢？
是自己的钱吗？不是的，是用神的财政支出的。那么余额也是神的钱，收到余额的话一定要返还给教会，不然就是偷盗属于神的，在天国也被认作是偷盗。所以有时就会遭遇试探患难，发生一些得不到神保守的事。人绝不能贪图眼前的利益，不管大小，绝对不能造成与神的罪强。为什么呢？私心贪心都是恶，任意使用属于神的那是恶。不管有没有人看，都要诚实，属于神的都要还给神。所以我们不管是小的还是大的，只要按照神的话语去行，就会进入灵，这就是灵魂兴盛得到祝福的道路。真正应用在自己身上得到变化，可为什么那么缓慢呢？都要应用在自己身上改变自己。神的话语每一个呢都是公式，公式种类繁多，有致富的公式，也有变得贫穷的公式，也有生病的公式。不是说这种公式是不好的公式，而是说错误的使用公式就会这样的。那么生病了也有能得医治的公式，66卷里都有答案，全部都有答案，只应用好公式就可以了，应用好公式，好好的算题就可以了。那么问题谁来解决呢？大家是知道了公式了。那么这次也有经文竞猜大赛，有的圣徒拿了大奖，有的拿了金奖，还拿了银奖，还拿了奖励奖，拿了很多公式都知道，知道公式了又有什么用呢？又把公式应用在自己的问题上解决了才可以。那么该怎么去做呢？不管是小事还是大事，只要照神的话语生活就可以了。这样一来按照公式生活就会越来越容易了，问题就能够顺利解决，无论什么问题都能够顺利解决，没有什么可难的。那么这问题谁来解决呢？是由圣灵来我们解决，不是我们自己，是为圣灵为我们解题，这样顺从下去了就可以，这样一次两次之后呢就更容易了。致富公式很容易，比如说去探访，那么有的时候呢就会说，圣徒你想摆脱贫困吗？那么谁不喜欢富有呢？都喜欢，都喜欢变得富有。那么就要告诉那个圣徒这样公式，这样去生活就会富起来。那么顺从呢就会富有，不顺从呢就不能富有了。神的话语是特别是正确的，希望大家不要忽视，要当做自己的。就像上学的时候背公式一样，把公式应用在问题当中解题，就这样了就可以了。就算爱听神的话语，光是听智慧不能成为自己的，不是说用头脑理解就能得到智慧，而是说要用心去接受，改变自己才能得到智慧。大礼拜也讲了哥尼流的家庭，那么现在大家听到了，大家的家庭就都会变成这样的家庭吧？是的，当然可以，但是不是说听了就可以，大家要做出相应的努力，自身变化，用良善的智慧改变周围。那时家人或周围的人也会因为大家而得到神的恩典。今天是从上头来的智慧第六讲，希望通过这时间见证的智慧的话语，大家心都得到变化。因此奉主的圣名祝愿大家在大家生活当中都能蒙得神所预备的一切祝福。亲爱的各位圣徒，从上头来的智慧先是清洁，后是和平，然后是第三是温良，第四是柔顺。其中的柔顺是指因善美心灵馨香，言行举止上呈现出善的果子来。下讲说明这个柔顺的特征中的第三个的时候，因时间关系没有讲完。
心存柔顺的人不仅会顺从神的话语，而且还会行的更多。看新约时代使徒保罗的所行和告白，就可以看出他那丰盛的柔顺的心。保罗在认识主之前，他是彻底遵守旧约律法的人，更何况在遇见主之后，为了福音献出了自己的一切，连自己能享受的东西都没有享受。他说能够享受却不享受。比如说哥林多前书八章十三节就有这样的告白，所以食物若叫我弟兄跌倒，我就永远不吃肉，免得叫我弟兄跌倒了。这是在回答圣徒们能否吃肉像祭物肉问题时出现的告白。当时哥林多地区盛行拜偶像，很多偶像祭物在市场上出售。这个时候有的圣徒在市场上买着吃了，然后被放到偶像的祭坛，那么这样在神面前会成为问题吗？当然，如果是知道是偶像祭物，最好呢不要吃，但是也不能一一确认这是从哪里来的肉。如果情况需要吃，那么就要凭信心，那么凭信心吃也不会成为罪的。那么大家去市场买菜吃的时候，难道一要去问吗？这个是不是偶像的祭物呢？这是不是谁为了拜偶像摆在桌子上的呢？还有什么像年糕都要一一的去问吗？还有水果，如果要这样还怎么买呢？买食物只是来吃，并不是因为吃了就参与到拜偶像之中。提摩太前书四章四节到五节说，凡神所造的物都是好的，若感谢者领受，就没有一样可弃的，都因神的道和人的祈求成为圣洁了。但是在信心软弱的立场上，吃偶像祭坛上的食物本身可能会觉得有些不妥当。另外，当看到有信心的圣徒在吃拜偶像桌上的祭品时，可能会犯罪。比如只看到对方吃那个食物就认为是拜偶像，而认为那个人说是有信心，怎么犯罪呢？进而这样论断定罪。或者会想，使徒保罗这样的人也吃偶像的祭品，我也没关系吧，然后跟着吃。这时候不是想这是偶像的祭物，而是把它当成食物吃就没关系，但是仍然认为是偶像的祭品，拜偶像的祭品，觉得良心过意不去还这样吃，就会出现问题的。明知是罪却还吃，就会成为罪。不是罪的却认为有罪，那么吃的话就会成为罪的。明知是罪还去行，就会成为罪的。心想这样不行然后还去做，那么这是自找控告的把柄。罗马书十四章二十三节说，若有疑心而吃的就必有罪，因为他吃不是出于信心，凡不出于信心的都是罪。像这样一边说那样不行还一边做，那么良心呢就会变得麻木。所以等下次真的犯了罪的时候，也可能连这样不行的感觉都没有了。使徒保罗深知这一点，所以他没有说我有信心我要尽情的去吃偶像的祭品，而是认为怕有人看到了会跌倒，所以他说自己干脆就不吃了。甚至即使永远不吃肉，也要选择不使灵魂跌倒的事。像这样就算保罗有凡事都能的信心，即使有权力去做，也放弃了很多东西，所以在神面前变得更加刚强壮胆。神也喜乐这样的保罗，因此神让他行了比耶稣其他门徒更大的全能。
也赐给了他更加清晰的灵感和智慧，心中成就温良柔顺，无论面对什么样的复杂情况，也能够正确分辨出神的旨意。初代教会当时虽然传播了福音，但还没有像现在这样圣经是已经确定好了的。如此一来，圣徒们在日常生活的许多事情当中，不知道应该如何应用。不仅有前面提到的偶像的祭物，还有在结婚或离婚，还有在家庭和工作上的问题，圣灵的恩赐和圣餐礼等等问题，有很多的问题。对于这些问题和答案，在这里呢不能详细的说明，请大家参考哥林多前书讲解书籍就可以了。使徒保罗能够用智慧和聪明明确地回答每一个问题，而且通过极大全能的做工，话语得到了保障，拯救了无数的灵魂，最终让圣徒们得到生命，并按照神所愿的方向带领了羊群们。各位圣徒，大家有时也会为了传播福音，会主动放弃自己所能享受的东西。虽然平时的也努力的行在这里当中，但如果邻居知道我出席教会，那么就会更加努力的去做，让人觉得有信德。为了不让别人说去教会人怎么这样啊，谨慎小心。即使有值得理论的事情，有时也会一笑置之。想要传道给邻居、商家、主人传道时，有时虽然比别的地方贵，但也要去指引哪家店去买。从某种意义上，这也可以说是柔顺的一面。就算自己吃亏，也是一心想传道给那灵魂，让他得救。那么自己蒙受损失，心里呢也会做些准备，但是心中成就了柔顺，那么不仅仅是为了在传道。而是常常能够选择善，不是因为某种目的，或者是因为有人看，而是因为想要更讨神喜悦。我这样做会得到这样的益处，对方也会做出善意的反应的，不是这样计算的去行，而是满心的善会通过言语和行为自然的流露出来。应该要成为羊群的榜样的主仆或为首的工人，更应该成就柔顺。因为要做众人的榜样，在别人看来，有时候想做的也不能去做。相反，有的时候不一定要做，但为了神的荣耀，也有要去做的时候。哥林多前书9:27里记载，像使徒保罗一样行大权能的使徒也这样告白说：“我是攻克己身，叫神服我，恐怕我传福音给别人，自己反被弃绝了。”保罗甚至能够大胆地对圣徒们说：“要效法我。”但是在大胆的背后，却有着这样的彻底警醒、致死的过程。所以他没有骄傲。希望大家在这里当中也要自由，要时常的反省自己。就算是说我在这里终是拼尽心而行的，那么也希望能够再次查看自己。父啊，我这样做对吗？我是否真的选择了更加合乎于神的呢？希望大家能以这样祷告去行。当这样在神面前谦卑检验自己的时候，选择神更喜悦的时候，大家会变得更加完全。下面说结论，亲爱的各位圣徒，为了对方，为了神的荣耀，自己能享受的也不享受，可能会被认为是受到态度的制约。当然，这都是在于每个人的信心的大小，而神也不会强迫所有圣徒立即变得完全。但是如果大家能束缚自己，选择神更喜悦的事，那么这是真正的智慧。心中越是没有私心，就越能够得到明确分辨一切的智慧和明则。而且我们神当儿女感动喜乐时，并不会只是一味的喜乐，无论在地上还是在天上，都会赐下满满的祝福。
大家只要做一件事就行了，但是如果做了两个，父神呢就会喜悦，赐下30倍、60倍、100倍祝福。马太福音19:29说，凡为我的名撇下房屋或是弟兄姐妹父亲母亲儿女田地的，必要得着百倍，并且承受永生。正如这句经文所讲，比起自己抛弃的，神会赐下更好的东西。虽然在这片土地上也会给予很多安慰和幸福，但是在天国，神会更加来安慰我们，赐我们最好的。各位在这世间是能够享受的，但是为了主没有享受的，神都会纪念。所以当看到在天国建造的住处和奖赏时，就会用眼泪和感谢向六门小小的心愿都能够记住的神献上爱的告白。希望亲爱的圣徒们都能拥有渴慕比眼前更好的永恒真正天国的。因此奉主的圣名，祝愿大家成为能够获得真正祝福的有智慧的人。それは命与える救い